为着要让民众重视海洋环保，嘉义县府甲海洋保育署合作，招大人囡仔做伙去东石的渔港清本扫，也有采画遐的报花，希望大家会当做伙来守护美丽海洋。家长带囡仔日日头下骹一笔来画报花，边仔阁有在地老师大做伙参与。嘉义县东石的网寮渔港举办海洋日的采画活动。都增加那个我们渔港的检点啦，人家来这边玩就可以看到一些画图的，总比那个没有画的漂亮嘛。我嘛甲县府讲建议讲吼，看因规个海湾拢围起来，互咱阮遮搁愈清气，搁愈水。东石乡的网寮村，去年年底设立全国第一座海域自动水质连线监测站。这届海洋日的活动，就是要来为监测站头前的报花，嘛希望互人来日捌监测的重要。这个海洋监测站是全国唯一监测海水的监测站。那我们预计在明年会在布袋另外设一个海洋监测站。那当然，这个目的是因为布袋跟东石都是主要产科的地方。唔好乱抌物件，若看到漂流物啊是安怎的时阵，如果离安全的所在吼，随手该捡起安尼。海洋环境巡守队甲网寮在地是大有囡仔，计共100多人参加画报花甲清渔港的工课。嘉义县环保局表示，希望透过活动培养在地民众重视海洋环境的意识。记者林慧婷，嘉义报道。